一枝花。哎姐，快点来做。哟，你在吃饭啊？哦，快做到我饭里吃。哎呦，我还说是你心情不好嘛，来陪你哈，喊你带我丢牛不带。我想看俩的，之前某人杀3个小崽子，不敢走远，还是狗血，等我饭里吃。啊，没啥子了，是你们手里那个毒液嘛？是了嘛？本来好心收牛腩，还杨桃花这样说2个手摇，哦，那随即去别就是，得我一个人杀3个崽子，这回你说操办嘛？你的辣子还好吃。这是我们姜蒜豆豉把素辣椒，里面所有佐料都放好的，拿回来一加一小颗糖，放点葱花一拌起都得吃了。不管你是啥子，这个素瓜豆啊、酸菜豆米啊、莲渣肉都可以。你喜欢吃去视频左下角买嘛，配2瓶更划算。快吃，快吃甜姐。我下了几只嘛3只了。我咋办？不信我橘子去养，拿只给闪闪买，剩下只嘛不信我看问下那个样么，那给他们上。我只有这样子了。哦，说真，你快吃，我去整点某2个了。今天一早上我都还没喂了。好。